你的爱情能量在衰减。等等，我看到了另外一个女人，娇小、文静，皮肤很白。那个应该是他公司新来的实习生吧？我就知道，他这2天上班总是特别高兴。那我该怎么办啊？黑色，最好带一些黑曜石，能帮你聚集能量。谢谢你啊。你们2位是想算什么？事业还是爱情？我们是北疆分局刑侦大队的，想找你来了解一下苏有亮的情况。你们愿意重新调查亮亮的死因了？请坐。我随便参观一下。太好了。你跟苏有亮在一起多久了？很多年了。我跟亮亮中学的时候就一起玩 cos 了，他很帅，那时候就有很多粉丝。你是在什么时候知道苏有亮和安陆然的关系？从一开始我就知道了。他研2的时候就去参加校招，当时就被安陆然看上了，然后就通过我们的学姐唐可盈的介绍，成为了他的实习生。所以，你从一开始就知道他们2个人的关系。是。那你为什么还和他在一起？因为我要救他。我跟亮亮在一起这么长的时间，我了解他。亮亮很单纯的，但是那个女人，她就是个魔鬼。亮亮是被她蛊惑了的。苏有亮死后，你为什么要阻止火化？因为亮亮是被害死的。如果火化了，就再也死无对证了。你知道吗？火化是他弟弟签的字，他弟弟之前就收过安陆然的好处，一直说我坏话。现在亮亮死了，死无对证，他没有告诉他爸妈，而是他自己过去就签字，这正常吗？他肯定是被安陆然收买了。是安陆然知道不能撼动我们俩的感情，就要害死亮亮，让他弟弟帮忙毁尸灭迹。你怎么知道是安陆然害死了苏有亮？我算出来的。算出来的。我看过亮亮的星盘，算过塔罗、水晶球，所有的结果都预示着会有一个贪婪的女人要害死亮亮。所以，你并没有任何确实的证据证明安陆然害死了苏有亮。把世界缩限在自己的知识当中，是人类最不谦虚的地方。帝伯爵的台词。你有没有发现过苏有亮的身体有变差的迹象？他被安陆然那么折腾，身体肯定是越来越不好呀。警察同志，你们相信我，好好调查调查安陆然。情况我们了解了。安陆然已经回来了。苏有亮胸口上的纹身，你知道吗？知道啊。纹身怎么了？没什么。爱恨痴缠，总少不了身体发肤上的印记，折射人性。
折射审美。走吧。有什么进展，我们会联系你的。我很喜欢你这里的波西米亚风。你们是？我们是北疆分局刑侦大队的。安姐。我们想找安陆然，了解一下苏有亮的情况。进来吧。你和苏有亮是什么关系？算男女朋友吧。你们怎么认识的？我们医疗中心在他们学校做校招，他专业对口，又有人内推，所以就认识了。你知道他还有一个女朋友吗？知道，林小音吗？怎么了？我又没打算结婚。苏有亮发病的那天晚上，具体发生了什么？我就记得前一晚我们玩的挺疯的。凌晨醒过来，他就没气儿了，然后我就打了120。就只有这些？我不知道林小音跟你们说了什么，但是他说是我害死了苏有亮，我觉得挺可笑的。你喜欢卡拉瓦乔的画？他总是画身材好的帅哥，我当然喜欢了。你把他的这幅画挂在这么显眼的位置，应该不只是因为这些吧？你墙上挂的这幅画，叫提着歌利亚头的大卫，是卡拉瓦乔在逃离罗马以后画的，也是他生命之中最后一年的作品之一。不过有趣的是，画中被砍下来的头颅，就是卡拉瓦乔照着自己的脸画的。他之所以这么做，是为了献给当时的罗马教皇，表达自己杀人之后的忏悔，以求得宽恕。你也挺懂画的呀。然后呢？然后，我就做了一个大胆的猜测。你喜欢这幅画，是因为你把自己想象成主宰所有人命运的教皇。你想暗示什么呀？我主宰了苏有亮的人生，所以，我杀了他。我只是感受到了你在情感关系中，喜欢做掌控者。你说的对，我就喜欢愿意臣服于我的男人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卡拉瓦乔的这幅画，也暗示了你和苏有亮一对主与仆、生与死的契约。可是这对契约上的仆从者，现在真的死了，我就有点好奇，苏有亮是不是做错了什么，才会遭到这样的惩罚？我为什么要惩罚他呀？我感谢他还来不及呢。感谢他什么？他帮我怀上了孩子。其实我也挺意外的，但是已经怀上1个月了。我之前做体检，医生说我已经40几岁的人了，怀孕的几率也就5%，按理说不容易受孕的。但是，这也许就是奇迹吧。好了，警察先生，苏有亮已经死了。你们如果对他的死还有什么疑问，尽管随便查。我现在只想好好的保胎，生下我的孩子，剩下的你们联系我的律师好了。小陈，送客。
查到毒源了吗？我联系了苏有亮的导师，导师明确表示，他们的课题不会接触到他。我也查了华安医疗中心，医院很正规，也没有购买他的记录。不过，有一个人你们应该觉得很眼熟，方凯毅的助理。对，他叫唐可盈，是凯莱研究院的。他就是林小茵口中所说的把苏有亮介绍给安禄然的师姐。于是我继而调查了凯莱研究院，发现他们有明确购买他的记录。这个啊，是我在苏有亮健身房的储物柜里面找到的，经过化验检测到里面有微量铊。我进一步确认了这个水壶的来源是个奢侈品，这个壶要好几千。我在品牌方的销售记录里面发现了安禄然的名字。好几千。蒋峰，安禄然是这个案子的第一嫌疑人，派人盯紧他，随时准备抓捕。好。李涵，联系凯莱研究院，让他们随时准备配合调查。好。三叉戟代表惩罚 ，control， 控制。喂，要不要来一趟？我给你看个东西，保证让你不虚此行。好。看，曹健的 MLA 基因的蛋白单体模型，是不是协调了很多？你调整过？对。上次我给你看过他的基因样本，你一眼就看出他的不协调，让我对他进行重新编辑。人类 MAOA 基因的低活性变异会导致暴力行为和情绪问题。我们实验室一直在研究，我也一直在寻找新的研究方向。简单来说，这次我试着敲掉了曹健细胞中的酶粒，结果发现他的 MAOA 基因活性提高，这就意味着暴力行为会减少，情绪问题也会得到很好的控制。这是一次很偶然的成功。我们做科研，总是失败多，成功少。你看，我都不知道失败过多少次。很难看到你这么高兴。这些年，我一直致力于治疗和干预人类的暴力性、上瘾性、情绪问题。如果这个方向能持续成功的话，会给这些治疗提供新的靶点，也会产生新的基因治疗方式和药物。这只是成功的开始，虽然后面是漫漫长征，可我有信心。这是我们公司实验数据的购买还有使用单据。所有的重金属、放射物等危险材料进了多少、用了多少、用在哪里都有记录。还有这个是我们公司1年的监控录像。这1年内有多少人来过、去了哪里、几点走的，你都可以看见。感谢你的配合。等一下，这些内容呢涉及我们公司的商业机密。方总呢也是为了方便几位警察同志办案，主动配合，要求我们送过来。为了防止信息泄露，还请各位当面阅读。确认后呢，我们要立刻收回。当面阅读，劳驾了。基因是自私的，极度自私。他们会不断的谋求永生，而我们人类不过是他们永生的工具而已。因而也变得自私了。
基因的变异体也是一样，它们会不断的存活下去，所以人类会出现各种各样的疾病。我们的研究是用科学来对抗这种自私，抑制，甚至改变他们的表达。这点和你们的工作一样，你们是用法律抑制人的私欲。我理解的这种自私，并非全部变异，很多有益的基因也因此存留了下来，不是吗？当然，比如你作为艺术家超强的感知力和洞察力，一定根植于某个基因。而这个基因一旦被唤醒，你的感受就会越来越强大。就像我们见过的那些超强大脑，往往来自于基因的某种特异性。所以沈烨，你知道你自己有多幸运。你也是。当然，我们或许都是可以改变世界的人。根据你们提供的资料以及监控，我们没有发现问题。不过，我想见一见方总。没问题，我来安排。事情过程就是这样，漫长，精神比较神奇。有些时候真的很有趣，会发现很多意想不到的东西。杜警官，这次又有什么需要我配合的吗？哦，我请沈毅来分享一下我的研究进展。有一件关于安陆然的案子，需要你配合调查。有什么需求，我们都尽力配合。好，蒋峰，去查一下实验室和库房。这边请。杜警官难得来我的工作室喝杯茶。说实话，虽然我和安陆然不熟，但他身上发生这种事儿，我一点都不意外。你平时和安陆然的私交怎么样？私交？虽然我们认识了很多年，可我不喜欢他。我和他是两种。他野心很大，视所有人为对手。他需要用钱和权力满足他自己的控制，而且他的世俗欲望也很强，包括那个苏有亮。对，苏有亮。我不想进行道德上的评判，每个人都有选择自己生活方式的权利。我们怀疑安陆然曾使用过微量元素，这我不清楚，但绝对不会是我给的。但我们查到，你的基因疗法和靶向药都在他那儿做实验。对。
我负责研发，他负责临床。杜警官，我根本没有必要袒护他。仓库和实验室我都去过了，从物品提取的清单来看，确实没有发现什么漏洞。这里的监控是1个月自动覆盖的，但苏有亮中毒的时间推测是在半年前。那个时候的记录应该都已经没了。那这个月的呢？没有发现出库人员和记录不符的情况。沈毅，走了。蒋峰，你再去排查一下安保人员。你跟他经常见面？啊，他的研究和犯罪基因相关，这的确对我研究犯罪人格有很大帮助。你跟他的交往要保持分寸。放心吧，我们只是在各自领域的研究方面有很多共识。加上对彼此的研究也有一些帮助和鼓励吧。我们不会交流除此以外的话题。我问你，如果有一天你的职业和你的探索产生了冲突，你怎么选？我相信他们殊途同归。师傅，你这座位后备箱的画挺别致啊，自己画的？嗨，之前有个乘客在车上抽烟，不小心烫了个洞，我呢就想换个新的也不值当，正好被我儿子看到，他就顺着这个洞呀画了这个画，你还别说，挺好看。师傅，麻烦您快点，我有急事儿。好。中毒？你跟他的相处过程当中，没发现吗？没有啊。好像半年前，他确实有过一阵子身子不太好。那时候体力、颜值都下降了。我当时还挺不乐意的呢，心想要不分手算了。不过没过多久，他就缓过来了呀。具体是多久？不到1个月吧。他呀，在人体内呢，代谢速度慢，很难在短时间内呢恢复过来，对吧？你是说苏有亮中的毒是他？怎么可能？你这么着急赶过来，就是为了这个纹身？对。
古时候，士兵在战场上阵亡，战友就会把他们的纹身切下来，带回去给他们的爱人，因为这是唯一能够证明他们身份的东西。现在也一样，像证件、狗牌都是可以造假的，只有纹身很难。但是你不觉得这个纹身的构图很奇怪吗？我总觉得有些多余的笔触。所以呢？我认为这个纹身可能有2层。虽然它遮盖得很好，但有一些东西是无法改变的。我想知道另外一层纹身到底是什么。苏有亮猝死的真实原因，主要是因为之前有过少量的他中毒，导致身体机能的损坏，之后又服用了过量的壮阳药。这个水壶是你送他的吧？是啊。我们在里边发现了微恋的他。所以你们就怀疑是我投的毒？我为什么要投毒啊？没有动机啊。因为他骗了你。骗我什么了？给他。这是苏有亮和林小英的聊天记录。苏有亮一开始的确是只想挣你的钱，但你和他的每一步，他都告诉了林小英。之后2人想一劳永逸，就在安全套上做了手脚，让你怀孕，目的是为了将来用孩子做筹码，名正言顺地向你拿钱。你以为自己控制了苏有亮，但其实从一开始，你的每一步都被他算计了。给我50万，我给你更刺激的。苏有亮算个什么东西？他就是我一个玩物而已，我才是支配他的人。他不配骗我，他就该死，这是他骗我的代价，他死了活该。把药给我，药。怎么样？消渴了饭了，给他喷了药，人没事了。哎，我觉得啊，刚才他听到骗他的那个反应，不像是装出来的。而且啊，说白了，他就是想用钱控制苏有亮来满足自己，给苏有亮下毒，身体搞垮了，对他安陆人也没有好处啊。他刚才说，苏有亮的身体不好了一阵子，后来就缓过来了。对啊。按理说，持续的他中毒，身体只会越来越差，怎么会缓过来的？有什么新发现吗？这是苏有亮死前最后穿的衣服。由于他的死因是突发心梗，并非遭人暴力袭击，投毒也是陈旧性的，所以之前就没有检查他死时相关的所有衣物。刚才我检查了他的衣服，发现了这个。谁的血迹？不是人血，是牛血。牛血？我也不清楚这代表什么。
沈毅刚刚来过了，他认为苏有亮的纹身有2层，上面1层的骷髅覆盖了他原本的纹身。这个是他恢复的原本纹身图。他说这代表什么意思吗？没说，他就给了我这个，说他还要再确认一下，就走了。是你？又见面了。是案件有什么进展了吗？你们什么时候可以把韩陆然抓起来？暂时还没有。那，你今天来是想跟你再了解一些关于苏有亮的事情。行吧，那你问吧。你能告诉我，你跟他是怎么在一起的吗？我们俩是同学，他当时有很多迷妹，大家都围着他，我呢，就不。毕竟当时我的身边有很多男孩子，但是我没想到，他竟然会主动追求我，而且花尽心思。然后，你就答应了？当然没有。准确的来说，是一开始没有。但是让我更没想到的是，他居然为了追我，当众烧了别的女孩给他的情书。这是不是有点太过激了？我觉得很浪漫啊，我一下就被打动了。从来没有男人这样对过我，只有他，让我觉得自己是唯一的，是被偏爱的。他还把我身边所有的男孩全都赶走了，他说我只属于他。我们一直就是这样，他爱我爱得很坚决，他还为我纹身，还拉着我一起发誓，说互不背叛。他说了，谁背叛对方，就惩罚谁。那他和安陆然不算背叛你吗？他是为了我才这样做的。我知道，就不算背叛。为了你？是啊。这间店铺，就是他赚钱给我租下的。他跟安陆然只是肉体关系，只是为了那100万。我们说好了，有了这笔钱，我就可以开一个工作室，将来呢，他再开一个诊所，我们就可以过上我们特别想要的日子了。所以，最开始，这个主意是你出的？不是，是亮亮。哎，小英，别别溜了！我了！哎，小英，冷静，你听。你要怎么冷静？那个女人说要包养你，你不但不拒绝，还要考虑考虑。你要考虑什么？既然这样，那我们就分手吧。小英，我们说过永远不提分手这2个字的。你让我怎么办？你让我怎么办？让我接受你们2个人亲热吗？我做不到。安总答应1年给我100万。100万，100万啊，小英！这么多钱，我们干什么才能赚到这么多钱呢？啊？1年，就1年的时间，我们把钱赚到了，我们所有理想的生活，我们憧憬的未来，不就都能实现了吗？啊？
她是有钱，可她还漂亮。时间长了怎么办？你肯定会离开我，你肯定会背叛我的。英啊，我答应你，我绝对不会背叛你。相信我，好吗？无论我在谁的身边，现在只有你一个人。我做这些都是为了你。只要我的纹身在，我对你的承诺就永远都在。大概了解了。那这间工作室里现在还有什么关于他的东西吗？没有了。哎，他还有一个箱子，是之前他爷爷留给他的药材原料什么的，你要看看吗？可以看看吗？可以。你看看吧，我也不是很懂。怎么了？是有什么问题吗？沈警官。哦，没什么。我感知到你有些困惑，下回来找我算次塔罗吧。好啊，有时间的话一定。你干嘛呢？小轩都跑到外边去了。哎，你来的正好，坐。你在干什么啊？这什么味道？我在做实验。先给你讲个故事吧。几百年前呢，柏林有一名提炼胭脂虫头的工匠。有一天，他就发现他的碱不够用了，就管炼金术士借了一些。然后他就回到家里，像平常一样去制作颜料。忽然，他发现他的沉淀物变成了深蓝色。后来他才知道，炼金术士提供给他的碱，曾经被用来蒸馏动物用。最后，这个蓝色就被用在了普鲁士士兵的军装上，因而得名普鲁士蓝。普鲁士蓝我知道，这种颜色很流行。嗯，我在苏有亮的遗物中发现了草木灰，理论上，草木灰和牛血混合，就可以制作普鲁士蓝。不是人血，是牛血。何荣月在苏有亮的衣服上发现了牛血，所以啊。但这跟案子有什么关系？普鲁士蓝是他中毒的特效解毒剂。
你的意思是，苏有亮早就知道自己已经中毒了，并且还自己制作了普鲁士蓝作为他的解毒剂？很有可能。你看，牛血和草木灰混合，我们就得到了亚铁氰化钾。这是我平常制作铜版画用的腐蚀剂，氯化铁溶液。当它和亚铁氰化钾反应，应该就能生成我们想要的沉淀物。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。这连我都能做到，对于一个药学专业的学生来说，再简单不过。我在等着谁来将我剖开，看着最深的我安静独白。当我飞向那片天空，转过头你还在，我不会徘徊。给我一滴眼泪晕染开，也许能融进来新的色彩，线条交接有条缝隙，未来